一场煤气爆炸把婆婆的安稳彻底打碎了，那些后怕和不安刻在了心里。婆婆心里的慌和怕比身上的痕迹更难平复。婆婆现在吃着治疗睡眠的药，但晚上睡得还是不踏实。煤气爆炸的阴影，婆婆总走不出来，夜里会惊醒，白天会发呆。这突如其来的意外对她的打击实在太重了。村里奶奶来家里和婆婆聊聊天，宽宽心。婆婆说，我们说的她都懂也明白，但她总是控制不住自己乱想。这也是我第一次见婆婆这般胆小不安。也就是吓着，就是吓着，身上吓着吓。身上我这会儿你就别管，什么都甭想。是，我就说没身体保证和别人的差。这已经万幸了，真是万幸。就手受了伤，脸受了伤，万幸了。你要真有个事儿在医院，更家里一摊那一摊更难。你这吃个，那被你们俩使坏弄不过来。我还跟我妈说呢，我这捡一条命就好好活，那好好过，大难，这是大难过。对对对，以后就享福了。对对，可不是嘛。我说你进去都没闻着味儿，我什么味儿我都没闻着，闻着味儿我不是还开会儿门。愣那会儿吗？什么味儿？愣不愣的？你闻不着，他们都进也闻着了。他们没有煤气味儿，就是啊，没有。网上说，如果感觉你这个气儿没有了，但是你一晃那个气罐，感觉还挺沉的啊，那就是气儿里边掺杂杂质了，那种气儿烧起来就容易爆炸。是吗？嗯，那我们那个编着挺沉，反正火不多了，反正我管冲不行，让他妈换了。有的时候就是你看这罐气使完了，沉，那哟这个罐特沉。你这一定有气质的，可是有的时候那罐特一就这一手就能提溜起来，可是有的时候这牙手就沉，对，牙手就特别的沉。你到底谁都找不出原因来。可是我半天都没找出什么原因，这不给拉走了吗？连那个罐带那个枣都给拉走了，没有呢，给你检验去了，你知道现在我们对，检验到现在都没检验。那不是你新冠的。有1个月吗？这个罐没有1个月，用咱们这用罐用那用10多天了，也就用10来天。10多天都没事儿。你要说新冠的气儿，你摸不着门儿那什么的，怕这什么是吧？啊，对，这就用10来天了。再说每回你老是使这个气儿，它也不至于说你操作不当。每回也是就这么使就没事儿。这么多年都这样使啊，就这么多年就这么着使着，谁来喝点水，喝点水。家里的橱柜也都炸坏了，这个抽屉里还有一些调料没有开包，我们翻一翻，有好的就擦一擦留下来。婆婆说她也和我一起弄，她自己做呢老是胡思乱想，跟我在一块儿动一动聊聊天，就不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了。你看看你家这屋门都没有了，那也得先搁上啊，门炸走了，门也没了，窗户也炸丢了，这一股气流从那炸进来的。那房顶子炸掉了啊，从那对，从这儿进来的啊！你没看我家过道房顶炸掉了？对，从这儿进来这股气流把这儿给炸了。不是这抽屉不要了吧？抽屉没法要了呀，把这乱七八糟搁抽屉里不得了吗？整个这顶都炸掉了，我这是，那一直到那头，妈呀，从这儿一直到这头都没了。露露，我妈照着小花镜，我说看看这脸好到什么程度了，这个不是拿过这镜子了。慢慢就好了。小孙子说含着是含着，褶巴妈似的。这个镜子是你们年代那个时候的是吧？这是我结婚的嫁妆哦，尤其拿着这个镜子照的时候，特别像你们那年代电视剧里边的那种。这是我的嫁妆呢，还坏了，已经都坏了。这里边是我的东西吗？什么东西啊？这里边怎么可能是我东西啊？这不是我的，不要，宝贝。妈，现在唯一能留的就是你的针线盒。没用。待会儿过去再给他找个箱子，让他再清一遍。我不要这个了，我这走都正常。就把那个弄他妈捡进去。这个屋也算是清的差不多了，看看这大石头一时半会儿弄不完呢。这是我们夏天吃饭的大屋，也都收拾差不多了。然后这个窗户我们都贴的那个叫啥来着？这是塑料布，都给封上了。现在我们家没有地儿能做饭，那几间屋也是坏的状态，然后我们住的那几间屋里也不能炒菜做饭，要不都是油烟。慢慢来，生活一步一步向前走，加油！每天给自己鼓励，加油！这个屋彻底不管它了，这边屋子，然后这个窗户用塑料布都封上了，暂时。今儿干活累不？凑着干呗。也是，不上班在家也是，朝哪不顺眼，朝哪都不顺眼，你干也干不了多少。哎，凑合干吧，挣点是点，怎么就这点能个了？再没死白说，干累疼就歇会儿，你跟他说那脚疼腰疼，他跟你说呢，累疼就歇会儿。哦，人家告诉你累了就歇会儿是吧？是，还挺好的领导啊。他让事儿就这么着吧。
又吃一个苹果，吃个这吃那个的。现在回来不吃东西了，这饭量都减少了。吃吧，小苹果。他以后可不能说我爸不操心了。你看这事儿给他弄的，饭量都减少了，也天天挂念着。可不就是呗，着急上火的。那是家，就好小蜗牛似的，那个家走哪儿背哪儿。这人也是，这一家没了，就觉得特别空落的慌。就是咱再见也不是一会儿半会儿的事儿。我爸也是着急。熬着吧，慢慢的。你这个饭晾下还没晾着，他什么也不想吃啊，跟你讲。就是火。现在看见饭都不香了哈。真是对，你就是看见。你把它穿一会儿吧，你脱了干啥？我这脚煮着呢，他骨头不好受嘛。那就脱了。这骨头好受，我脱它干。